全球大事中天的优质国际新闻。我们开会员喽，欢迎大家加会员，成为全球大视野的一份子。支持应援123，订阅、按赞、加会员，全球大视野直播线上见。上星期呢，上合组织会议有连续两天在乌兹别克举行，那么也趁此机会呢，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还有俄罗斯总统普丁，以及蒙古国的总统呼日勒苏赫，三方是利用了时间进行了中俄盟三国元首第六次会晤哦。三方确认建设中蒙俄的经济走廊规划纲要延期5年，商定要积极的推进中俄天然气管道过境蒙古的铺设项目。那么习近平又指出呢，这个中俄盟三方合作是具有强大的内生动力，还有发展韧性，并且针对这个中俄盟合作呢，提出了有4点建议哦，包括在国际还有地区的事务当中呢，加强协调还有配合，提升在上合组织框架内的一个合作，还要落实中俄盟经济走廊建设，已经达成了共识。更重要的一点就是要支持扩大相互间的贸易本币结算规模，欢迎俄罗斯也欢迎蒙古更多的金融机构呢，可以加入人民币跨境的支付系统。上合组织它最初大家可以看到，它原来被定位就是像是一个集体安全或者是政治外交上面的一个组织，所做的倡议就是上海精神呢，也是这种政治外交上面主要是平等互惠啊，互相尊重，不去介入他国内政的这一种平等互惠的精神。但是如果你看它现在的发展的话，一边因为有了一带一路跟亚投行，另外一边呢，因为在美国的严厉的制裁之下，俄国跟其他这些被美国制裁的国家开始要去试图建立一个不受美国钳制卡脖子的系统，所以你也可以看到包括金砖五国开始想要用他们的本币结算，并且可能会做出一个跨国家跨主权的货币，用 R5啊，这5个国家的货币的第一个字都是 R， 就是说 R5 呢来作为一个核心，那么经过它扩员以后，让其他的很多的石油啦、天然气这些资源国都可以加入这种不受美国钳制的金融体系啊。因此你可以看到，就是原来它是一个集体安全的，是以政治、经济、外交政治外交为核心的一个组织上合，现在呢它就在叠加了一层以经济上面的互相支持发展，用科技来解决各种问题，并且呢去试图建立一个金融体系，使得他们不至于受到美国太大的影响，这样的一些功能。所以它除了过去的这种集体安全的意义以外，今年我们会听到了本币结算，以及非常大的关于人文的跟其他文化交流的部分，这些都是一个历史的大契机点，百年以来真的是一个非常不容易的一个机遇。继续来看到是这个中吉乌铁路哦，中国大陆这一次呢上合会期间也和吉尔吉斯还有乌兹别克签署了协议，其中这个吉尔吉斯段呢可行性的研究将于2023年就要完成。那么这个中吉乌铁路建成之后呢，将会是从这个大陆运输货物到欧洲还有中东最短的路线，货运的路程将可以缩短900公里，算一算这个时间呢，可以省下7到8天，还可能会继续向南哦，穿越这个土库曼进入伊朗，然后到达通往欧洲的门户，也就是土耳其。那么另外普丁呢也在这个上合峰会上头表示，俄罗斯的天然气公司啊正在和中国大陆还有蒙古来合作，敲定天然气管道项目的建设细节，目的呢是通过这个蒙古将天然气送到中国大陆。那么俄罗斯天然气公司是表示呢，他们的天然气管道每一年可以为中国大陆输送多达500亿立方米的天然气，即使西方国家极力限制中俄在能源上头的合作，但是呢他们两方仍然是有进无退。这个中吉乌还要从乌兹别克打通到伊朗，然后伊朗还要打通到土耳其才能到南欧了，所以整个路线我认为真的要打通到南欧至少要5年以上，所以我认为早期大概只有中吉乌了，也不要高估中亚的贸易额了，中亚跟中国的贸易额只有700亿，实际上金额很少，而且中亚的人口也很少啊。
重要的是你必须经过中亚，所以你不得不处理中亚中间那一段。对了，那可是就世界版图的经营，它不是重点啊。对，但是帮助他们啊，对了，可是那个基本上就是你必须经过中亚，就是这样而已了。而且有一些国家事实上也没有那么轻松啊，他也还是有很多考虑了啊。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事实上重点还是俄罗斯了。嗯，中国跟俄罗斯合作能够产生的合作的能量还没有完全展现啊，我觉得这个是比较值得注意的部分了。比如说你刚刚讲到那个中盟二的那个西伯利亚二号，对，那个一定要俄罗斯介入才有可能嘛，不然他怎么可能愿意让你从蒙古穿过？是哦。然后另外我觉得值得注意的是，这个俄罗斯未来跟中国的粮食合作了，还有军事合作了，我觉得这个才是西方真正在意的地方啊。哦，那另外西方也在意，比如说中国会跟中东怎么合作了，嗯，然后还有中国跟这个美国会来抢欧陆嘛？我就我一直认为这两个前沿才是真正观察的重点呐，就是中东跟欧洲了。嗯哼，那事实上上合组织你不能够把它看成一个整体了，因为印度就是一个投机者嘛，所以它不会是一个安分的成员呐。哦，所以你不能够把印度也视为说它必然是上合组织一个完全投入的伙伴。我觉得它事实上是一个非常松散的组合啊，所以未来要看它具体要解决什么问题了，否则事实上主要还是反恐为主啊。嗯，经济上事实上意义不大了，经济上是说基本上你可以经过中亚，然后发展到中东跟欧洲，然后你可以跟俄罗斯做更深入的合作。我觉得大家关注的是这个东西了。那至于说什么巴基斯坦、印度也在里面呢，啊？你要把它加总到上合组织的总 GDP， 我觉得那个没有意义了，哦，因为印度可能所有的组织他都参加，哦，所以你很难说它属于这一边呐，哦，所以我是觉得还是看重点了，就是中俄的合作，嗯，然后未来中国经过中亚在中东的发展，还有中国跟美国争取欧陆国家，最后的成果会是什么？另外有智库研究员就分析说，这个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此行呢，中亚之行首要任务两大重点，第一呢是巩固还有彰显其核心领袖的政治地位。举例来说呢，这一次上合会当中，多位中亚领导人就称赞这个习近平有英明领导，折射出在二十大前呢大陆政局稳定。尤其这些中亚领导人呢，都针对了新疆问题表态支持，新疆问题得到了稳定控制，这是习近平时代的一大重要政绩。第二重点呢，就是以这个政经两手塑造新陆权主义共同体。今年上合组织峰会，哦，有伊朗有土耳其的加入，也意味着呢北京主导的这个区域安全组织呢已经是连成了一片。此外上合组织呢也是这个一带一路的重要场域，特别是北京主导的高铁干线，有望在未来的五到十年之内呢串起整个中亚地区，也将为这个亚欧陆权力量的崛起来奠定一个基础。除了发展陆权之外，哦，空中大陆 C919 大型客机系列的总设计师吴光辉最近就透露说，今年 C919 很快就会取得这个民航的试航证，并且交付给第一家的客户，也就是东航。那么继中国商飞在八月初宣布 C919 完成了取证试飞之后，大陆国产大飞机距离正式取证的交付脚步是越来越近了。前驻纽西兰大使谢文吉也针对了这个 C919 还有中俄合作的 CR929 提出了他的看法，一起来听。现在 C919 已经事实上到试航阶段，可是问题它将来还卡在几个点，啊，就是试航证的问题，美国还有欧盟是不是给它的问题。所以这架飞机基本上它里面的这个引擎啊，用的是英法合资的合资引擎 C919， 那么其实就是让这些美国的这些还有欧洲的这些航空业者啊，就知道这架飞机将来如果有市场的话，大家都有利益，你也可以赚，他也可以赚。这里面的那个起落架系统啊，还有它的那些这些整个导航系统啊，都是有50%以上都是欧美国家的，
这并不是中国大陆不能做，而是在策略上发展一个新的这个好民航机的时候，它策略上要它未来能够打进，不是打进那个市场，还是能够飞这个航线啊，它必须要做的妥协了。现在最大威胁对欧美的这个美国跟欧洲的航空最大就是 C929 C 是 China， R 是 Russia， 929嘛，929就长长久久，然后是两国合作。那这个本来是在过去一段时间，他2016年开始签的约以后，中间一直有些还没有开始正式，可是中间有一些条件没讲好，也中国大陆希望有一些技术转移，就是俄罗斯的技术转移。那当时还有一个就是引擎用哪里的，引擎现在当时是想要用俄罗斯的引擎，可是俄乌战争一打以后，他怕这个飞机啊，因为飞的是俄罗斯的引擎以后啊，那这个飞机将来啊到世界各地受到这个制裁，所以现在这些部分啊都后来都一直是触礁，没有一个定案啊。本来认为这个 C929 啊 ，CR929 可能就胎死腹中了，可是就前两天，这个在广州嘛航空展里面，这个 CR929 的总设计 C919 总设计，它也是中国这个航空公司的这个航空中国商飞啊商飞的这个总工程师嘛，他给了一个好消息，就是说这个 CR929 它的总体设计已经完成了。对啊，你像总体设计完成的话，那就是整个定案了，定案也就是要做了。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是结束了备受瞩目的这一回中亚之旅，在乌兹别克的上合组织峰会上头呢，更与许多国家的元首进行了多边会谈，被认为具有重大意义。那么大陆外交部的发言人毛宁也表示说，习近平呢这一次在中亚之行感受到国际社会对中国大陆的坚定支持。习近平主席在中亚两国停留48小时，密集出席了近30场双多边活动，可以说是亮点纷呈，成果丰硕。这次访问有力推动上海合作组织进入新的发展阶段。本届峰会实现了3个历史之最：一是成果文件的数量最多，一共通过了44份成果文件；二是参会的范围最广，包括成员国、观察员国、主席国客人在内，共有14位国家领导人出席了本届峰会，还有联合国等9个国际组织和机制的负责人与会。三是扩员规模最大，峰会接收伊朗为成员国，支持启动白俄罗斯加入程序，批准埃及、沙特、卡塔尔，同意巴林、马尔代夫、阿联酋、科威特、缅甸为新的对话伙伴。大陆海关总署日前也发布了最新的统计数据，大陆今年前8个月呢，对上合组织的其他成员国进出口激增，金额达到了1.73兆人民币，同比增长26%。8月呢，更创新度史上新高哦。那么激增的主要进口能源增加了70%，出口的机电产品增幅达到了19.7%。今年前8个月，能源产品还有农产品进口增长。大陆从其他成员国进口的原油、煤炭、天然气合计有1.17亿吨，增加了11.3%，价值3726亿元，增长了70.4%。另外，俄罗斯的塔斯社就报道说，俄罗斯呢分管能源的副总理诺瓦克证实说，将会在2024年动工的中俄天然气管线专案西伯利亚力量2号呢，将取代现在已经暂停的北溪2号管线。那么现在人民币呢，在东协地区使用持续上扬。根据这2022年人民币东协国家使用报告显示，人民币在这个东协地区的使用逆势上扬哦。2021年，中国东协跨境人民币结算量呢，人民币是4.8兆，年增16%，这10年来增长了将近20倍。报告当中也指出，新加坡、马来西亚、泰国还有菲律宾已经有人民币清算的安排。那么
人民币对这个东协国家货币银行间市场区域交易积极拓展哦，离岸市场人民币的产品升级有多项跨境人民币业务呢是创新成功落地。最近汇率波动，有分析就认为外贸企业使用跨境人民币结算有利规避汇率风险。对外贸企业来说呢，在跨境贸易投资当中使用人民币，一方面可以减少汇率的风险，降低汇兑的成本；另一方面呢 ，RCEP 生效带动大陆周边的这些地区经贸往来，人民币在 RCEP 地区内结算量呢也将有增长。大陆神舟十四的太空人哦，17号下午1:35进行了第二次的出舱任务。三名太空人当中的蔡旭哲呢，这是他第一回进行出舱的太空漫步。蔡旭哲出舱之后呢，在太空哦挥手致意，也向地面的工作人员表示自己感觉相当良好。其实这一次出舱呢，距离神舟十四号第一次出舱任务只相隔了短短16天，创造了大陆太空人两次出舱活动间隔时间最短记录。这次出舱活动呢，进行的这个任务项目将会包括了这个舱外救援认证等等的任务。讲到太空，大陆长征一号火箭首任的总指挥杨毅强就表示说，大陆的商业航太已经从这个制造研发的 1.0 时代，现在进入了市场主导的 2.0 时代，将会在10年内追上美国的发展水准，而且有望呢可以在2025年开启太空旅行。杨毅强表示说呢，这个2015年是大陆航太商业化的元年，从这个2021年7年之间这一段时间，大陆商业航太的注册企业已经超过了370家，目前就预估说呢，大陆航太将会在5年之内进入 3.0 时代，届时渴望开始适合大部分人的亚轨道旅行，票价大约是200万到300万人民币，相当于台币870万到1350万左右。接着来关注疫情的部分，尤其是在这个香港，香港的检疫放宽到3+4之后呢，旅客数字有明显的增长。不过相对全球基本呢已经取消检疫，香港仍然被批评是不是过于严厉了呢？而明年的这个世界龙舟赛已经决定要改在泰国来举行，那么香港的马拉松呢也宣布取消，而国际流量也决定不以这个香港作为母港，商界强烈的要求取消检疫的政策。一起来看香港的报道。因为防疫安排问题，原定明年在香港举行的世界龙舟赛已经决定改在泰国举行。疫情以来，香港已多次错过大型体育盛事，而原定11月举行的香港马拉松也宣布取消。维港渡海游泳赛则缩减规模及分组出发，而且要有48小时内核酸。商界已强烈要求港府取消检疫隔离的安排。啲大型活动唔可以响香港继续主办，呢个对我哋香港作为一个国际城市咧，个形象上边咧系有好大嘅影响嘅。香港8月中放宽检疫到3+4之后，机场客运量近48万人次，按年上升1.2倍。8月访港旅客约6万人次，当中大陆旅客最多约48000人，平均每天旅客从1500人上升到2100人，不过只是疫情前的1%。能不能够再将个3+4呢个缩减呢？短期内我哋可以有一个数据去支持佢。而在港府松绑前，外国的邮轮公司也决定暂时不会恢复香港邮轮公海游，有关邮轮继续停靠新加坡。以上是驻香港记者李景华的报道。这两天呢，台湾民众都吓坏了，因为呢被地震给吓到了，今天都还有在震。在台东是发生了规模6.8的强震，全台都感受到了，而且呢，尤其在花东地区是灾情不断。全球呢有许多许多的媒体也十分的关注这一次的地震灾情，包括有日本啦，有南韩，有美国，大陆都有第一时间报道台湾的灾情。CNN 的专家就分析，这一次极浅层地震导致对地表的破坏力是更大的。